今天再给大家介绍一个不用换配件就能修好的一个问题，那就是这种洗衣机波轮洗衣机它出现了里边的这个波轮盘在洗衣服的时候只朝一个方向转动，另外一个方向它就转不动了。那这种情况我们该怎么维修？那其实不用换配件也可以修好它。那就是找到这个洗衣机的下边离合器，我们看一下它这个离合器的构造。离合器正常的洗衣服的时候，这个波轮盘它是左右旋转，都是一个正常的。那么在这个波轮盘的下边有一个塑料的齿轮，齿轮旁边有一个紧爪。当这个紧爪离开了这个塑料的齿轮，那么你会发现这个时候的皮带轮它只能往这边转，反方向它就转不动了。那导致我们波轮盘只朝一个方向转的原因，就是在这里出现的问题。那么这个紧爪为什么会离开这个齿轮呢？那在紧爪的另外一端这个地方有一个调节螺丝，这个调节螺丝的长短直接取决于我们这个紧爪跟这个齿轮的一个重合度。在我们洗衣机运行的时候，这个螺丝可能因为震动的原因，它出现了自动的一个滑落。那么当它这个地方往外滑出之后，那么就会顶住这个紧爪，让它没办法跟这个齿轮重合，就出现了我们刚才看到的这个问题。那我们维修的方法就是让这个螺丝调回来，调到这个紧爪顶到这个齿轮里边之后，这个螺帽刚好挨到这个塑料的这个地方就是完美解决。那么这个时候把这个螺丝帽给它拧紧，那就可以修好了。大家下一次可以去试一下。